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悠悠养生。今年由于突如其来的新型冠状病毒肺炎蔓延全球，健康问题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变得更加重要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每当天气突然变冷时，我们难免会感冒咳嗽，有时候不仅影响到自己的健康，还会影响到身边的人。尤其是在疫情还未结束的期间，咳嗽刺激着自己及周围其他人敏感的神经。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些咳嗽的小妙招，就是用穴位按摩来快速缓解咳嗽症状，还有民间偏方来帮助大家治疗咳嗽，效果非常好。第一个穴位是定喘穴，它的取穴方法是把手放在颈部上，触及颈部最突出第七颈椎棘突下旁边 0.5 寸的凹陷处即是。定喘穴具有通宣理肺、止咳平喘的效果，可以治疗哮喘、咳嗽、支气管炎、肺结核、百日咳等。由乌穴位在颈椎部，对乌肩颈的酸痛也有良好的舒缓效果。第二个穴位是肺俞穴，它的取穴方法是一般采用正坐或俯卧姿势。肺俞穴位于人体的背部，当第三胸椎棘突下左右旁开2指宽处即是。肺俞穴主要用于治疗肺经及呼吸道等疾病，比如咳嗽、气喘、鼻塞、肺炎、支气管炎、肺结核等疾病。按摩此穴还有调补肺气、补虚清热的作用。第三个穴位是照海穴，照海穴位于足内侧内踝尖下方凹陷处，也就是在我们脚上内踝骨下方的凹陷处。按压时感到酸、麻、胀就可以了，时间也不宜太长，5至10分钟即可。照海穴主治咽喉肿痛及慢性扁桃体炎、咽炎、鼻咽管炎等五官热性病症。外感风热、肺胃湿热等产生的热症都可引起咽喉肿痛，按摩此穴正好能缓解引发嗓子疼的热症。第四个穴位是合谷穴，合谷穴的取穴方法是把虎口张开，用另一只手的大指横纹顶在虎口的位置，然后将大拇指倒下来，所接触到的穴位就是合谷穴了。还有一种取穴方法，就是将食指、拇指并拢，虎口处出现隆起肌肉，形状有点像山丘，再往后走为山谷凹陷处就是合谷穴。稍微用力的按摩这个穴位，直到产生酸痛的感觉，就能起到止咳的作用了。合谷穴又叫弯棱穴，因为它的治疗范围很广，既可解肺主管之表、解热镇痛、通经活经、清热解表，又能治疗肠胃病症，具有治疗全身的作用。第五个穴位是天突穴，它的取穴方法是用大拇指点在颈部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正中央就是了。用手指轻轻的向下、向内按摩天突穴，先顺时针按10圈，然后交换逆时针按10圈，直到皮肤呈现微微发红状态，呼吸就变得通畅了。天突穴可以说是专门治疗咳嗽的穴位了，对于支气管炎、气喘、咳嗽、咽喉炎、咽喉肿痛、甲状腺肿大等疾病非常有效。咳嗽除了通过中医按摩的方法治疗外，还可以通过食疗的方法缓解咳嗽症状。外感引起的咳嗽主要可分为风寒型咳嗽和风热型咳嗽。风寒型咳嗽主要是因伤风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它的特点是有稀白的鼻涕和痰，咽哑声重，遇冷病情会加重。有一种方法是炖洋葱治疗风寒型咳嗽，制作方法是把新鲜的洋葱去皮，切条切好的洋葱放入碗中，入锅蒸约20分钟，然后将蒸好的洋葱取出，倒掉洋葱渣子，保留洋葱汁，趁热喝上1碗炖洋葱汁、蒸洋葱水，具有治疗咳嗽、治疗支气管炎的作用。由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头痛、鼻塞、身重无力、恶寒、发热无汗、咳嗽有痰等症状，要在这些病症初期的时候喝洋葱水，及时杀菌消毒，就能够刺激呼吸道、泌尿道、汗腺的排出，尽快治愈风寒感。另外一种是风热型咳嗽，主要是肺部感染炎症造成的咽痛、咳痰。
它的主要症状是有浓稠的黄痰和鼻涕。治疗风热型咳嗽，可以用水煮茄子地。它的主要制作方法是准备茄子2或3个，将茄子洗净后，切下茄子蒂，备用将切下的茄子蒂放入沸水中煮约10分钟，然后过滤掉茄子蒂，直接饮用茄子汁即可。茄子蒂有清热润肺的效果，可以清肺热、利咽喉，因此对于风热型咳嗽，可用茄子蒂煮水，对缓解咳嗽有一定的疗效。下面我再给大家介绍几种平时避免咳嗽的方法。第一，不要滥用抗生素。感冒习惯吃西药如抗生素，吃多可能影响肠胃功能之外，有脓痰部等污细菌感染，应谨慎使用抗生素。第二，禁止寒凉食品、冷饮冰品及烟酒。中医认为气喘与大量食用生冷之物有关，因此饮食上应注意禁忌食物，包括水梨、西瓜、番茄、椰子、香瓜、哈密瓜、大白菜、白萝卜等。以上果菜皆属寒凉性质，食用过多影响身体抵抗力。冷饮冰品会引起脾胃运化失调，而气喘发作于痰多，又与脾胃运化失职相关，故忌食冷饮与疾病康复状况关系密切。另外，香烟、啤酒及各种酒类皆为刺激，可能加重症状，亦应避免。第三，尽量少食用甜食或零食、饼干、零食、饼干、汽水、糕点等甜食易生痰，痰液刺激，反而使咳嗽加重。第四，尽量避免接触过敏源，家中尽量减少使用布窗帘、地毯、布沙发，可以用防尘枕头、被单等，避免尘螨诱发过敏。家中最好不饲养宠物，如猫、狗、小鸟、兔子、老鼠等，因皆为过敏源。同时也要避免吸二手烟或处在污浊空气的环境中。第五，避免受天冷低温的刺激，保持良好的体能，即使是夏天，生活上应特别注意避免受冷气直吹、食冷饮的刺激，例如睡时吹冷气应穿住长袖睡衣，以免熟睡时身体暴露受冷的刺激。洗澡或洗头发之后，应尽快擦干身体及吹干头发，也要避免晨泳及淋雨。另外，切勿过劳，尽量睡眠充足，以保持旺盛之体力。好了，今天我的节目到这里结束了，谢谢大家关注我的频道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再见。